别动我方向盘！喂，坐好。我好……你知不知道这样很危险？喂，一杯香槟而已，不至于吧你？喂，你是装醉还是真醉啊你？我这么看起来你也挺帅的。你再这样，我对你不客气了。喂，你到底怎么回事？那干了这杯酒，我们就是一体的了。你冷静点，我去给你拿瓶水。你别走。你冷静一点，应该是凯瑞。喂，慢点，小心啊！我要吹风，我好热呀！我来帮你捆起来，一捆起来你不老实。别动。吹风，冷静点，冷静点，喝口水，喝口水。我亲你个大头鬼！亲！别进来，你睡门口啊你！你控制一下。救命啊！我这是在什么地方？你确定？我确定。陆慈阳，你死定了！我一定要把你送到监狱里。谁进监狱？看完之后再下定论。看到了吧？是谁强行闯入？是谁主动投怀送抱的？对了，你吐脏的衣服还有撕碎的衬衫都得照价赔偿。你在我家借宿了1晚，按照标间310晚收费，不算贵吧？至于精神损失费，我看在你是一个女人的份上，我就不跟你计较了。我的要求还算合理吧？哦。昨天晚上你是怎么知道我在哪儿？又怎么知道有人要算计我的？
是凯瑞螳螂在前，还是你黄雀在后？我会露面，不能让他知道我是一家人。我看到有人要偷拍你，好心去提醒你，就凭这一点，你应该安全的把我送回来。而且我已经同意了等价赔偿，现在到你了。昨天我帮了你，就算你的救命恩人，你打算怎么谢我？早知道黄雀后劲这么大，还不如让螳螂给骗了。停！我不是也是因为酒里被人下药了吗？我就知道你被人下了药，所以你昨晚那么折腾我，我都没有计较。你替我挡了灾，昨晚的事情我可以当没发生。哎喂，你这个人别说的好像你受了委屈似的，行吧？我初恋没谈呢，我亏大了。我懒得跟你说这些，赶紧出去。我还有话没说，听我把话说完了。你别等我说完嘛。你有完没完了？反正不管怎么说，我为你牺牲够大。昨天的事算了可以，但是你必须要答应我一件事。只要你不借此讹我负责，尽管说。稀罕你。我希望我能加入品上。品上，不是什么人都能进的，你别想走后门。恭喜各位进入复试。今天的考题是为一间40平米的小房子做空间改造，业主是一位半身瘫痪的中年男士，和他60多岁的父亲同住。开始。时间到，谁想先来作品阐述？我的设计主旨是打破圆弧形的空间格局，开放式设置空间。你看这个，方便房主在室内的活动，而收纳则更多的利用上部空间，如吊柜、上下床位等。你是指望一个高位截肢的残疾人和一个60岁的老人每天上蹿下跳吗？我的设计主旨呢是突出一个方便，然后既要保证空间的功能性，也要有它的安全性。考虑到房主及家人是残障人士，空间设计上肯定是把安全便利放在第一位。你看看，空间太小了，可操作性实在是有限。下一位。我的设计主旨围绕的是解决基本的生存便利展开的。这是一间位于1楼的40平米的小房子，面积狭小，住户是2名行动不便的人士，而楼下呢正好是车库，在入户门的地方，我把它设计成电梯，打通房子和车库，就可以很好的解决出行的问题。而卧室，我们采用的是壁床设计。这种隐藏式的设计能尽可能在有限的空间为行动不便的住户提供最大的活动空间。我觉得他这个设计挺好的，确实不错。我们这次的考题切入口很小，这个不然能挖掘出房屋使用者自己都没有意识到的潜在需求，倒是个有温度的设计师，很符合老板您的要求。能够做到这么细腻，可见他真诚的态度，是面试者中少有的亮点。他要是加入品上，一定大有可为。现在公布通过面试人员名单。赵磊。不然，恭喜2位通过本次面试。
妈，我终于找到设计师的工作了，离我的梦想又近了一步。哎，稍等稍等，还没找您钱呢。哎，您就安心住院吧，医药费的事情不用操心。等我一会儿接了我爸回去，我们团聚，咱家的日子一定会越来越好。小姐，给您钱。谢谢啊。妈，我到了，不跟你说了啊。爸，有钱吗？您要钱干嘛呀？我在里边关了7年了，那出来不得泡个澡、按个摩，喝点小酒，享受一下新生活呀？快点！怎么，都舍不得给你爸点钱花？您就不问问为什么只有我来接你吗？是没看见咱家车。您都不关心我妈在哪儿吗？妈被二叔一家气到心脏病发，幸亏抢救及时。我先带你去医院看看，走。马医生，这工作再忙，也要叮嘱好病人配合治疗啊。思琪只有每次都按时治疗，这效果才会出来。遇到像你这么认真负责的医生，我才敢偶尔开小差的。放心吧，之后我一定会按时按点的盯着他来针灸的。还需要40分钟。明白。爸，这边。妈，您看谁来了？明德。我爸一出来就马上来看你了，让他休息一下都不肯。正好我也有事儿，让我爸好好陪你吧。明德，你受苦了，我天天盼着你回来的时候，就是我们一家团聚的时候。可是我这身体不争气，才给你看病，花那么多钱，舍不得给我一点儿买酒喝，真是个孝顺的闺女。白眼狼。大哥，大哥，大哥，出来了！哎，小冉你也真是的，也不跟我们说一声，我们好一起接他去啊！是呀，我就说怎么满屋子都是酒味儿呢？小才子，哎，这几年没见，发福啊你，有钱吗？啊，钱？可惜，等会儿给大哥赚点钱。你看大哥现在的样子，连生存能力都没有，大嫂又病病殃殃的，不然啊，你懂点事儿，赶紧找工作。现在连工作都没有。我可真羡慕你们这一家，没工作还能白吃白住，有钱花。也是，谁会招一个妈妈常住院、爸爸又坐过牢的人去他们公司呢？够意思，多谢阿弟妹。
谢谢啊。叔叔的消息也没有很灵通啊，你还不知道我马上就要入职品上了吧？我已经告诉奶奶了，奶奶对我特别满意，这还要感谢叔叔婶婶的不作为。你要是这么快能进品上啊，那我明天能当那就拭目以待。你最好像你说的那样，不然迟早被赶出家门。哼。喂，你好，布兰女士，非常抱歉通知您，由于我们查出您的设计和泰勒老师出版的作品集非常相似，我们合理怀疑您有抄袭行为。哎，不是我，所以本次面试结果无效，您不能进入品上。哎，喂。录用了又取消，品上没有这样的先例。老板放弃他，有什么特别的原因吗？她是易敏德的女儿，品上绝不能让易家人进入。陆总，陆总，我没有抄袭泰勒，是他窃取了我的作品。这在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就已经跟您解释过了，我才是那个受害者。如果你们要因为这个原因就取消我的面试资格，那我不接受。不接受又能怎样？泰勒是有社会威望的资深空间设计大师，你呢？一个肄业学生，一个枪手，还是一个名声不怎么好听的女人。你觉得我应该相信谁？我能证明自己的能力。能力？哼，能力再好，但人品败坏、背信弃义，靠出卖别人获得利益的这种人，能力再好我也不会用的。喂，你回国了？正好有活找你。可以呀，秦勋，你调查的还挺清楚。收工。这才几天啊，你收工也太轻松了吧？别急。你老公出轨的证据我已经发给你了，就按我们之前说好的，我不要报酬，你把你名下福月阁那套房产低价租给我。好，合作愉快。近水楼台先得月，我就不信我搬到陆慈阳对面住还找不到机会。不然，我虽然愿意帮你，不过我也挺替你担心的。你想利用陆岑阳成为你手里的王炸，事实很有可能是你变成他手里的1对3。二叔一家对我严防死守，我根本找不到合适的工作。虽然我现在还进不了品上，但如果我靠实力解开了和陆岑阳的误会，又未必没有机会啊。毕竟品上看重的是设计。陆岑阳呢是误会你抄袭泰勒才讨厌你，既然是误会，早晚能解开，放宽心吧。嗯。陆总，您这么早下班啊？你要干嘛？物归原主。为了还风衣，特地找到这儿。你能替我搬家吗？不远，就在你对门。所以你明摆着是冲我来的。是啊，你说的对。这儿房租可不便宜，这么舍得下血本，看来你企图不小啊。当然了，
如果一不小心被陆总发现了我的设计能力，品上的大门也不是永远关上的。再说这远亲不如近邻，我看您是舍不得搬离福月阁，那我只好搬过来了，是不是很有诚意啊？我帮你搬。得，那我先给您摁电梯。我今天开门红，不仅跟陆晨阳打了招呼，还让他感受到了我的诚意。还跟我提诚意，他们一家人有诚意吗？果然跟他爸一样虚伪。我是笑得虚伪了点，但他应该看不出来。他看我这么努力的想成为他的员工，一定会很感动。他装模作样的掩盖自己的真实目的，是他小看我了，还是高看他自己了？那你很快就能成功了。他花了3年的时间，把品商做到现在的规模。直接跟宜华叫板，这个人应该很有头脑，可能没有看起来的好对付。要对付他，就直接告诉他，不让他进品上的原因是因为他是易家人，让他死心。像他这么死皮赖脸的人，你越是赶他，越容易激起他纠缠的斗志，反而不如让他以为自己看到目标，却要一次次的承受打击更有意思。谁让她是易敏德的女儿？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来都来了，谁也别想让我空手而归。嗨，既然决定长期奋战，不如把这里当成作品来做。一来住着舒坦，二来让陆晨阳好好开开眼。看看什么叫有温度的家。我得想办法让他看到我的设计作品。帮我剪一下。谢谢。龌龊！哎，我不是那个意思。
情绪这么低落？老铁，我太过理想化了。我以为我在国外有那么多的案例，只要陆子阳看见，他一定会动心的。结果他连他一看他都懒得看一眼。短暂受挫可以，但心气咱们得越挫越勇。对陆岑阳请君入瓮行不通，那咱们就来个抛砖引玉。怎么个抛砖引玉法？首先，我们一定要承接一个能够一战成名的设计项目，一定得是陆岑阳不能忽视的那种。现在哪有这种项目啊？我自有妙计，去我家你知道。走。请进。挺温馨的。这地段的房子不便宜啊。那必须。20多年前，我妈一个人领路出国，各种脏活累活都干，对自己可是特别的苦。我以前呢还总怪她不给我买礼物，等她撒手人寰了，才发现她一次性给我送了好多套房子。我妈对房子有执念。我之前听她说过，我爸是建筑设计师出身的。我想她要不是太恨他了，就是太爱他了。怪不得你会跟我做朋友。你是在我身上找爹的影子呢。去你的！怎么样？我这个房子交给你。你这不都装修过了吗？我这些装修都太老旧了。你铺垫这么久，就是想让我免费给你设计房子？那你肯不肯中计吗？我是最了解你的设计师，你要是把这个房子交给别人，我还会生气。不愧是我的老铁，靠谱。对了，今天让你过来主要目的其实是这个。我偶尔也会去做捐款，只要是捐赠人，每年都会收到福利院的定制台历。福利院的设施老旧，最近需要改建翻修。我打听了一下，品尚这次对改建非常感兴趣。怎么样？要不要挑战一下？你帮我引荐一下。明天带你去。岑阳，跟我回家吧。以后我会教你很多东西，等你学会了本事，可以帮福利院做更多的事儿。你喜欢棒棒糖啊？什么味儿的？我最喜欢柠檬味儿的。我家女儿，她也是你妹妹，她喜欢草莓味儿的。你喜欢吃什么味儿的？我喜欢柠檬味儿。我有过草莓味儿的棒棒糖，只是让给别的小朋友了。你真棒，这么小就知道分享。看来啊，以后我要多向你学习。希望你以后多给我相处的机会。
姐姐鞋带开了，等系好了就带你回教室。这么巧你也来献爱心啊？早知道我们可以一起来了。巧吗？我看有人是假借献爱心，其实另有所图吧。那我就开门见山了。如果你是秀道福利院改建才过来，你最好别打这儿的主意。像你这种以抄袭别人作品为生的菜鸟，没有资格成为改建这里的设计师。有没有资格是靠水平说话的，不是陆总的嘴。姐姐，我想回教室。姐姐这就带你回去。你要小恐龙啊？你看这个，好，给你。老师这个好玩吗？哎，你看会动，你看。碰到了。这个人真是气死我了，比我还能说。晴晴哥哥，哥哥，我们一起跳舞吧。是啊，哥哥。走啊，跟小朋友跳舞去。我不会跳舞。姐姐，走吧，姐姐。来吧，我会跳舞。小朋友的舞随意发挥。好，准备好了。3、2、1，开始。扭一扭。那位是秦先生，也是捐助人。他说他的朋友不染是位优秀的空间设计师，说想帮咱们改建呐出点主意。哼，果然，院长，不是什么人的话都能相信的。哎，你也别老把人想得那么坏。这个布小姐一看就不会带孩子，但是她今天呢，没有拒绝一个孩子的要求。还主动帮助孩子，陪他们玩。你看，孩子们都喜欢他。你看他跳童舞那个敷衍的样子，连小朋友都不如，能懂什么小朋友的心思？哎呀，你说什么呢？走了。物归原主。喂，老板，我调查到，易华已经表示要和泰勒合作了。知道合作的是什么项目吗？暂时还不知道。易华的项目一直饱受诟病，要说服泰勒这样的大师合作，一定不是普通的商业项目。啊，另外还有个发现，不染因为得罪泰勒而在毕业前夕被学院除名了。他那么难缠又讨人厌，得罪导师有什么奇怪的？现在最重要的是了解清楚易华跟泰勒合作的到底是什么项目。好。你知道现在都几点了吗？不怕被你奶奶看见？知道你整天在干嘛？和泰勒那边联络有时差，起晚了。闻闻你身酒气，啊！幸亏没被你奶奶看见，赶紧把自己收拾干净了。知道了。哎，对了，泰勒那边有回复了吗？啊，泰勒说还有其他本地公司也在联络他，而且对他作品的解读非常专业，他需要时间考虑。我们易华想合作的人，谁敢跟我们接活？我才是陆森阳，不然不是接近他吗？很有可能帮他解读了泰勒的设计思维，陆森阳说到泰勒心里去了，很心的痛。偏偏你奶奶不让我们干这不染。哼，不过我有办法治他。爸，你有什么办法？福月哥
我有眼线，不然不是搬到陆层阳隔壁了吗？而且租期很短，咱们可以把那套房子买下来。隔壁房东，我们打过交道，聊得来。小区规定了8点之前不能装修，你店总要再不听我投诉你。大哥，你家没表吗？你自己看看，现在都几点了？我就做个手术2期项，很快完事儿。我不管，我要睡觉。你说不行就不行？你说我老板还是房东啊？这抗议都到家门口来了，正好让你看看我的新作。哎，您是布小姐吧？我是，您找我什么事儿吗？是这样，房东委托我们呢卖掉这套房子，我是来跟您打个招呼。我才刚租下来。当然了，如果您要是愿意立刻搬走的话，房东不仅会退还您所有的租金，还会支付您3倍的违约金。您要是不愿意的话，按照合同，您可能只能拿到剩余的租金。我正要给你打电话呢，房东说有人出了特别好的条件要把这套房子买下来，对不起，没能帮到你。不关你事。布小姐，要不您还是搬了吧，房东等着我回信儿来。这房子要卖吗？是的，先生，不过已经有人预定了。我出5个点的中介费，你说服房东卖给我。 5个点，我一定尽快说服房东，您等我的好消息。刚说什么来着？我是你老板还是你房东？看来很快我就要成为你的房东了。你就这么想赶我走？大概吧。那我会要求赔偿的。那也是前房东的事儿。那你就真等买了再来显摆。Hey, Mr. Taylor, have you made your decision yet? Yes, Mr. Lu. The sincerity of Ping Shan impressed me more than Yihua. I'm going to have a coffee with you in China. I heard you have a great passion about coffee. I can't wait for you to share it. I will book the nearest flight for you. 我已经联系了泰勒老师，你是他的学生，应该知道他是公认的优秀设计师。福利院的事情，你可以死心了吧？妈，助学贷款是出了点岔子。 但是你不用担心，我还要勤工俭学的嘛。而且这学期泰勒教授可带我做项目了。我不跟你说了啊，我要上去交设计稿了。Okay. Buran, I know you're having big problems about your student loan, right? And yeah. You don't have to worry about that, because I will make special recommendation for you. And you have scholarship for my department. Huh? How about that? Thank you very much. I will do my very best. Actually, your family has always
carry favor with me, and your uncle also helped me to have an exhibition in China. I know they're not very nice to you. I promise him, if you are be my girl, and they won't give you a hard time. Now let me see your shape, okay? So I can see a few words of my recommendation. 猥琐油腻男，你惹错人了。What's that? I said, you have a little too much alcohol. Go take a shower first, and I will wait for you here. Okay. Make yourself comfortable. Take off your coat. Huh? I will. 你狼狈为奸，合起伙来算计我。 你建议找国外顶级的设计师，一定有你的考量。但是岑阳啊，福利院的孩子们已经缺失了太多的爱，在他们住的地方，要让他们更有家的感觉。我明白，这也是我爸爸建设这所福利院的初衷。虽然跟他比，我还差得很远，但我会尽我所能，不会让用心不纯的人参与进来的。 你是说，布小姐吧？她早就放弃了。哼，布小姐很热心，说，就算我们不用她的设计，也可以从她的思路参考。我看单凭这份用心和真诚，她挺合适的。院长，你也知道。 我不会无缘无故的防备一个人的。我知道，你在商场打拼，见惯了很多的恶人，但是在福利院不一样啊。我没少见到善良的眼神，眼神的干净不干净，是伪装不了的。你呀，去聊两句吧，我先进教室等你。 你还真是阴魂不散啊，来得挺勤啊。属狗的你啊！是我的血。 我的嘴破了。痛！好了。这点。3岁小孩叫的都没你大声。说话还挺专业。 福利院的孩子多，年长的孩子学点护理技能是应该的。我不知道你是怎么把自己锤炼得如此的厚颜无耻。我已经3番2次的跟你说过了，这里不需要你，你硬是要闯进来。对，从你的角度来看，你是顽强无趣，但在别人看来，打住！我现在不想听你评价我，又不是给你画图，你1句2句3句，你当自己上公安课。我知道你打算用泰勒，但是那又怎么样呢？改建是招标制的，你面临的对手很多，就算有了泰勒，你也不一定能稳赢。但是多了我一个助力，可以增加你的赢面。就凭你啊？凭我怎么了？
我知道你在防卫我，还一直用刻薄的语气打压我的积极性，确实很成功。我在某一刻确实想过要走人，但是之所以现在你还能在这儿看到我，是因为我坚信孩子们最清楚哪位设计师能实现他们的愿望。就这一次，不管最后你会不会用我的作品，让我也尽一份力。你知道有多少别有用心的公司打福利院改建的主意？这里的每个孩子的情感都很纯洁又脆弱，容不得一丝杂质。我不会允许他们参与进来，更不会对你破例。你休息一会儿，自己回去，别让我赶你，否则当邻居得多尴尬。你还知道我是你邻居啊？那你更是我的租客，我可以随时赶你走。把东西收拾好。安慰。姐姐，你怎么在这里？是受伤了吗？没事的，姐姐受了一点小伤。给你棒棒糖，它是有魔法的，我不能吃，把魔法给你，你快点好起来哦。谢谢豆花，有你的安慰，姐姐的心情一下就好了。你是不是和陆叔叔吵架了呀？陆叔叔，这个陆叔叔是不是你见过最凶、最讨厌的叔叔？才不是，他是我们这里的守护神。小孩子可不能吹牛啊！真的，院长说他管很大的企业，非常忙，但再忙也会记得我们每个人的生日，送我们写在许愿卡上的礼物，了解每个人的爱好，还会请最好的老师来给我们上兴趣课呢。他是最棒的叔叔，姐姐，你不要生陆叔叔的气了。说到底，他也是为了这些可爱的小朋友。你叫秦寻，海归，怎么会看中我这家偏僻的小店？还算合眼缘。你看上这里什么了？我妈之前跟我说过，我爸生前心烦的时候最爱来您这喝一杯。我的朋友里没有姓秦的。我跟我妈姓的，我爸姓陆。我这里白天卖咖啡，你行吗？把你们这最好的咖啡师叫出来，切磋一下。老许，哎，岑阳，今天怎么有空啊？马上要跟一个国际级的设计大咖合作了，对方是个咖啡发烧友，想着找点共同话题，就找你临时抱佛脚。巧了，我这儿啊，刚来一个新人，自诩冲咖啡很牛。秦轩，想喝什么，吩咐他。好，你忙。我们之前在福利院见过，你跟不然一起的。陆总好记性啊！想喝什么咖啡？你最拿手的。这是我最拿手的特调提醒，不知陆总是否有胆尝试？忘了告诉陆总了，国外的人都喜欢喝各式各样的特调，特别是有故事的那种。故事呢？只是一个被抛弃的孩子的故事，没什么可讲的。咖啡不错，故事一般。陆总觉得这个故事一般，是因为有一个完美的家庭吗？
曾经完美，我爸把我从福利院领回家以后，尽可能的弥补了我缺失的关爱。听起来你爸对你挺不错的。下次记得提前把故事编好。你早就识破我了，为什么还要喝那口？你是不满我对不染的态度，才故意捉弄我的吧？你是她男朋友？是朋友。哦，备胎啊，难怪。我很好奇，陆总就没有纯粹对一个人好过吗？还是说陆总对别人好都是带有目的的，所以看别人也是这样？他租的房子我已经买下了，但我并没有要赶走他的意思。你猜，我的好意是纯粹的，还是别有用心？Hi, baby. What's going on with Tater? He stood you up? 你可真会挑时间。大忙人，跟你说件好事。明天我就要在老伙计 pub 上班了。恭喜你找到新工作呀，无业游民。我又有新地方能蹭蹭喝了。还有件关于泰勒的事情想半天。你说，泰勒今天的小女朋友给我打电话说，泰勒要放弃跟他约会，明天就要来中国。明天就到。我之前打听到易家请他花了重金，看来这次易华对福利院的改建是势在必得。可是陆岑阳今天才来我应聘的酒吧学做咖啡，看样子是为了接待泰勒而做准备。而且我调查了一下，泰勒下榻的酒店正是品上的协议酒店。泰勒怎么会放弃易华这种大蛋糕，转投品上这种后起之秀呢？不对，这中间一定有诈。你让陆岑阳吃次亏也好，人没摔跤之前怎么知道陆华呢？他摔得屁股疼了，才能知道谁会扶他。听我的，这事别掺和，沉住气，咱们看戏。院长说他管很大的企业，非常忙，但再忙也会记得我们每个人的生日，送我们写在许愿卡上的礼物，了解每个人的爱好，会请最好的老师来给我们上兴趣课，他是最棒的叔叔。陆岑阳这个人虽然表面上看起来清高自大，说话欠揍，但他是福利院孩子们精神和物质的双重保障。要是让泰勒这种人来搞设计，那么孩子们梦想的菜园就全都毁了。帮陆岑阳就是帮孩子们。如果是易家在算计他呢？谁让我和福利院的孩子们是朋友呢？你帮我查一下，泰勒明天什么时候到？爸，我们给陆岑阳准备的大礼包已经送达。好，陆岑阳不是喜欢抢吗？抢了福月阁的房子，还要抢福院的项目，这次就让他抢。不然。This project is not just for adults, it is also for the children. And what I'm talking about isn't only stay on the idea level, it's gonna be everywhere of my design. And I think the kid will like this, the children will love this. At this point, if we continually further this idea... You set fire to my home! You accuse me in public, huh? Do you know why I'm so powerful? Because I create the beauty, the fascinating the world. I am a genius. Sir Taylor
numerous pieces of evidence. You broke into his residency and burned some valuable designs. Just because of his rejection, the prosecutors has decided to drop the accusations due to his legal self-defensive actions. 泰勒胆固醇高一直吃醋，他怎么会开荤？ I'm sorry, I need to go now. Anyway, it's nice talking to you guys. Hope we can cooperate in the future. Thank you, me too. See you. Bye. Which floor are you going to, miss? 7. Thank you. 泰勒的灰指甲早放弃治疗，而他指甲光滑，手指关节也没有变形。 果然不认识我，哪有这么像的冒牌货？算计陆岑阳的人真是用心。哎，想干什么？是想追上陆岑阳说什么吗？我住他对面，搭个顺风车不行啊？我看着你跟踪到这儿的，蒙谁呢？这么说你盯我一天了？ 你盯我干什么？你看到谁了？还是说你怕我和陆岑阳说什么？一家做事少来添乱！哎呦喂！公共场合打人了，大家快来看！干嘛呢？一花的人打人了，都看看吧。没事吧？谢谢啊。 泰勒一定跟一花有关，我要尽快通知陆岑阳。好高。不，我卡住了，快点！卡得好。你有没有人性啊？你快帮帮我！来，你给我哪来的回哪去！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告诉你。我告诉你，我要告你私闯民宅了！要卡住！走！
要踏出，要走。你自己是来呀！我跟你说，你看到那个泰勒是假的，你千万不要上当，他有阴谋。我看你有阳谋。我不想看，我看。衣服给我，衣服给我，大流氓！衣服给我，衣服给我，谁给你看？衣服给我，衣服给我。我知道我闯到你家是我不对，但十万火急嘛。你能不能先听我解释一下，判断我说的对不对，再决定要不要这么粗暴的对待我？到底是谁粗暴的对待谁啊？你家里人没交代过你吗？不要翻墙钻栏杆跑到别人家里来，还扒别人衣服。那我不是故意的，那我不是实在没有办法了吗？我打电话你也不接，敲门你也不开，还差点害得我从栏杆外面爬进去。但是这些都不重要，重要的是泰勒是假的，你只要听进去就好了，千万不要稀里糊涂的上当。你还要从栏杆外面爬过来，你知不知道这么做很危险？你给我记住，你不是为自己活着，还为你的爸妈，为每个惦记你的人活着。你没有体会过失去亲人的滋味，别在这强词夺理。再有下一次，立刻搬走。他是在担心我吗？哎，那泰勒是假的，泰勒是假的。我打电话你也不接，敲门你也不开，还差点害得我从栏杆外面爬进去。爱干什么随便，我紧张他干什么？别忘了我跟你说的，假泰勒阴谋。别忘了阴谋，阴谋啊！